不顾及自己。随着两人的逐渐争论升级，凯莉表示，只要有别的大副愿意过来，他申请离开。随着到达伊普星2号科考站外，科考站站长却并没有让飞船降落。面对奥维尔号的质疑，表示科考站不缺补给，他想当面谈一下。穿梭机降落了，艾德介绍了降落的人员。凯莉询问为什么谎报缺少补给的事情，站长却说自己遭到了奎尔人的威胁，说着带着一行人进入科考基地。艾德一行人惊讶地看着科考站的一切，一个怪物钻出，把阿罗拉吓了一跳。站长却说那个怪物是科考站的首席植物学家约克博士。站长很快开始介绍，这个是红沙木的种子，经过基因改造，可以在任何东西里面生长，就算没水一样长成参天大树。说着倒出来给舰长艾德尝了一些。站长给他们介绍了李博士。李博士的时间场研究有很大的突破，他拿出一个香蕉放在工作台，随着仪器启动，香蕉肉眼可见的变老。艾德却说